各位，我现在到了板南站，然后等一下要去逛那个高塔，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了，因为它名字太长，在前面而已哦。就是这个高塔，它上面可以看360度的景色。然后我今天有预约了英文导览，所以我要在12点前过去，现在才11点左右。有时候很不懂曼谷这里的道路设计，为什么这里没有地方可以上去，然后就可以走到里面过去了。这边，我到了萨姆布拉干 Burning Park and Tower， 我等一下上去最上面，你就可以看北兰府的景色。我现在先搭去23楼，然后等一下再到25。这是我的 reservation， 12点的时候有导览。天哪，好漂亮哦！刚刚的捷运站在这里，捷运站。要去第25楼。25楼比较小一点，好可怕！我很讨厌看到这个蜡像，有够可怕的，超毛的，有点不太敢过去，怕它动起来。好可怕啊！不敢看。Oh my god！ 23楼是最漂亮的，因为这边太多地方都被遮住了。对了，这里目前类似像试营运的状态，所以不用门票，赶快来这里。回到1楼集合，导览带我们到2楼、3楼的展区。感觉目前还没开放自由参观。展览介绍了北兰府板南的历史，板南就是河口的意思。这地方从以前就有国际贸易，当地主要产渔货，现代则有各种大工厂。苏万那普机场也是在北兰府，转变为重要的海陆空城市，推荐大家来。我今天本来只是想来这个塔而已，后来看到里面介绍有一个佛塔，我还蛮有兴趣的。然后等一下我要坐船去那个佛塔那边。在板南市场码头坐船，单趟6泰铢。在对岸的 Plaza Mujaydi 码头下船。我现在到了，在刚刚我去的那个地方有介绍萨姆 JD 这个塔的这附近这一些建筑已经建了3次，第一次是有点像中国风的建筑，然后越改越漂亮。不知道有没有拍到，不知道是不是可以走上去应该可以吧，上去看一下好了。这好酷，我不知道是什么。
哦，我刚从那里坐船来的那个塔。不知道这里是不是晚上也会开？感觉是有个夜市哎，可以坐那个游乐器材，那叫什么摩天轮，还有旋转木马哎。如果晚上这里有开的话，感觉蛮适合晚上来的哦，比较不会那么热，然后也很漂亮。逛完佛塔之后，我要从这里走那个桥，走到另外一个小岛的博物馆。风有点大，所以就帽子脱下来了。我觉得在这里散步真的很不错哎，非常的舒适，傻掰的感觉。刚刚那栋建筑物就是要走到桥上啊，经过那栋建筑物，那栋建筑物应该要整修一下，有点可怕啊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看起来很好吃。这个 museum 好像没什么东西呢。这里好水啊！这里有个标志。这三个应该是炮台，去看一下。超大的，另外两个我想就不用进去了吧，反正就是炮，大炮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数字应该是9吧，没记错的话，还是7啊7的，好像监狱耶。哦，那我不要进去好了。好的，各位，今天的行程差不多就到这里了。我等一下要坐船回去了，回去曼谷。